祝福 Peter 跟 Penny 就是白头偕老，可以把这个读白头偕老，然后早生贵子，可以了这个。还是你先生来祝福。所以就是一天到晚在祝福，所以有必要的。就是现场来到这边的朋友，就是我们大家一起沾沾喜气。最主要是我们也可以跟他们一样幸福。OK， 谢谢。只是说他只是希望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就上去走一走。对，但是我们真的没有对到什么音乐的部分，然后就凭感觉。如果真的很好玩的话，我们就去玩一下。好，那今天这个洗洗头发干嘛不染？哦，我今天有点懒，就没有弄。因为他的造型。因为我刚回来，我刚从那个厦门过来，所以就有点。好，开始喽。